你好，我是 Ryan， 欢迎来到我的睡眠冥想时间。在这个属于你的周末时光，是放下压力、恢复能量的最佳机会。通过这段冥想，你将释放一周的疲惫，为身心注入温暖的宁静，并进入深度的休眠状态，为下一个清晨带来全新的活力。我也会定期更新关于冥想的讯息，关注订阅频道，持续进阶这趟冥想之旅。下面请跟随我的引导，一起来享受这甜美的梦乡，疗愈身心疲惫。轻轻闭上眼睛，调整到最舒适的姿势，深吸一口气，感受空气填满你的肺部，像温暖的海风包裹着你。缓缓呼出，让所有的紧张与压力随气流散去。将你的注意力转向头顶，感受这一部位轻微的压力。现在，想象有一道温暖的光芒洒在你的头顶，它温和、轻盈，仿佛阳光透过树叶，温柔地照耀着你。随着光芒的注入，你感到额头开始舒展，眉间的紧张正在逐渐散去。光芒像涓涓细流，缓缓流进你的脸颊、下巴，直至颈部，感受每一块肌肉逐渐放松，就像冰雪在消融一般，带走所有的紧张与疲惫。你的双肩也逐渐放松下来，变得轻盈、柔软。继续关注光芒，它沿着你的手臂向下流动，经过手肘、手腕，最后到达指尖。你的手臂变得沉重而温暖，像被大地轻轻托住一般，无需用力。光芒流进你的胸腔，
让你的呼吸变得深长、稳定。每一口气都带来更多的宁静。现在，这道光芒汇聚到你的腹部，抚平一切残留的紧张情绪。这道光芒继续向下，流过你的双腿，穿过膝盖、脚踝，最终达到脚尖。全身的每一寸肌肉都被光芒包裹，沉浸在一种深沉而安宁的放松之境。想象自己站在一片温暖的海边，柔软的沙滩在脚下无限的延伸。每一次吸气，你都能感受到海风的清新，它洗涤着你一切的疲惫。每一次呼气，你都将杂乱的思绪抛向无边的海洋，让它们被浪花轻轻地带走。告诉自己，这一刻我是安全的，我值得拥有放松和平静。今晚的睡眠将让我恢复力量。现在，把注意力放到大脑深处，想象大脑中有一个小小的开关，它控制着你的一切思绪，慢慢的，你伸手按下这个开关，咔嗒一声，大脑中的喧嚣与忙碌逐渐停息，一切都变得静谧。你的思绪像夜空中的星星，轻轻闪烁，然后安静地映入深蓝色的天幕。再一次感受你的身体沉入到床垫的柔软怀抱之中。此刻，你的身体完全放松，所有的疲惫都被抛诸脑后。
你的意识像漂浮在夜空中的一片云朵，越来越轻，越来越柔，最终缓缓融入这片宁静的夜色。告诉自己，我将沉入一场治愈的深度睡眠，每一次呼吸都让我离宁静更进一步。周围的一切渐渐远去，声音与画面都成为模糊的背景。你正在进入一个温暖的梦境，那里有海洋，有森林，还有星空，它们将守护你的每一刻休憩。当明日的晨光洒下时，你将醒来，感到大脑焕然一新，内心充满力量。现在完全放松，慢慢坠入甜美的梦乡。